际童玩节缤纷十年将于8月10号星期六早上10点在 Cupertino Memorial Park 举行。这是一个多元文化节庆，为各年龄和背景的儿童提供活动、游戏、表演和国际美食，包括了国际村、科玩村、绘画比赛和表演团体等100多个摊位。今年更邀请到台湾北门国小的扯铃队和花莲万荣国小原民团体加入表演，优视频道也热情参与摆设彩颜绘画摊位，欢迎到场关注。活动详情请上网 kidsfanfestival.org 查询。携手未来共济共赢运动大会将于8月10号星期六早上在 UniCity James Logan High School 盛大展开。开幕典礼有分列式、武术和舞蹈表演，之后有名人拔河比赛、田径和游泳等决赛项目，现场还有摊位和欢乐舞台节目表演。活动详情请上网 nccaf.org 查询。优视频道爆米花电影院将于8月11号星期日下午2点在西谷生命和林良堂交易厅放映 Randy's Canvas 兰迪的话语人生。电影彰显自闭症是我患有的疾病，不是用来定义我这个人的主题意义，叙述患有自闭症的年轻艺术家如何在自闭症、绘画和初恋的情绪中找到平衡，得以继续超越自己，画出他的人生之作。本片获得2018自闭症协会电影节颁发最佳影片及最佳演员奖，影片发人深省，欢迎观赏。中华企业协会将于8月11号星期日中午1:30在南湾华侨文教中心举办一场历史艺文讲座，邀请北京大学文学博士朱琦教授以地中海岸的战争与文明为题，分析地中海看似隔绝了欧亚非三洲，实际上却是连接贸易的大道、沟通文明的桥梁，深刻地影响着全人类的历史。另外也邀请到知名女作家张纯英女士讲《道是无情却有情》，张爱玲和她笔下的红男绿女，从张爱玲错综复杂的人生、跌宕起伏的感情，谈到她作品为何迄今仍风靡华人世界的特质，欢迎对艺文有兴趣的朋友参加。阳光设计建材公司 Cupertino 最大最新的万尺展示中心即将于8月13号星期二盛大开幕。阳光设计建材服务北加州已有20年之久，代理各式独特的精品建材，将艺术美学纳入居家和公共空间，提升空间视觉美感与质感，更能体现屋主不凡的高贵气质。开幕酒会将于11:30到中午1:30，现场备有现货，让您的装修工程可随时开始进行。欢迎湾区旧与新知参观选购，更多资讯请上公司网站 sundesigncenter.com 查询。